山米给一点。给了哟，还要啊？花生米是应该3块钱。哎，买2包3包，1块钱。你给我没个正常，回家吃。你现在看我会吃凉皮吧，大哥？你够吃不嘞？你给我拿盒。这个嘛，就是长你给我打包啊！好，给你打包。看看2回打包。哎呦，好味道，味道的给你们搞麻酱的香啊！来凉皮啊，看一看啊，好吃再来哈，美女。好了啊。啊，你2包。行。好，我来搞。现拌现吃的凉皮啊，好吃不贵啊。黄瓜要吧？黄瓜要的。香菜要吧？要。说不喜欢吃胡萝卜，啥都不能吃。不喜欢吃胡萝卜。对。胡萝卜硬哈。家里种的胡萝卜都扔了都没人吃。你是哪里的？北方的。哦。家里种的胡萝卜。吃腻了。都记着看着办，给我吃了。啊，哈哈哈哈。大姐要不要？3块钱啊。要开工资哦。我给你。哎，凉皮免费吃免费尝啊，现拌现吃，大哥要不要来一份？这就是1份3块钱。啊，要给你拌1份啊。拌一份是，你这是？这是辣的，这是不辣的。不是上桌的。这个是真空锁鲜的。我要。很 Q 弹，很有嚼劲的，不是那种软趴趴的。他不要哦，不要就别弄了，放进去。当了，不要去改怪，你回去吧，我现在不忙。不想到。你回去。今天不用买，明天不用买。准备10根。去对面卖啊！肯德基那边人没有这边多。大哥大姐吃凉皮哦，免费吃免费尝。你去吧，去玩。我真的管了。给我买。真便宜哦！哪里人买这个商？买这个2铺哦，凉皮啊！关注榜一，去榜一弄这个凉皮，宝贝。我一天，大哥吃凉皮吧。等会儿啊，等会儿我会换榜一的号直播卖凉皮，大家没有给榜一点关注的点关注，自己会下的直接去榜一那里下就行了，不会下的等我开直播，你只要给榜一点个免费的关注就行了，感谢大家。便宜又好吃，经济又实惠，好吃又不贵，爽滑又可口，方便又快捷，开袋即食，免煮免泡。帅哥美女吃凉皮啊！肯德基那边呢，边上没，今天我就是在肯德基那边摆的。
啊，没什么人。要那个肯德基口子上啊，那就人也很多的。大哥。经济实惠啊！关注榜一知良品，谢谢大家。